穿成恶毒女配后，我摆烂了，和豪门老公参加明星夫妻旅游综艺。别的夫妻每天出门营业，忙着在镜头前秀恩爱，我天天窝在酒店打游戏，还劝老公和我离婚。然而，我们这对假面夫妇居然红了，网友纷纷表示，真夫妻没有工业假糖 KSWL， 我穿成小说里的恶毒女配，一个娱乐圈作精，对深情男二宋之燕一见钟情，死缠烂打。而女主赵芊芊嫁给了别人，于是宋之燕像找个挡箭牌一样，随手和原主结了婚。婚后，女主接了一档夫妻综艺，原主为了争风头，也主动参加。原主在节目里掐尖要强，处处和女主作对，被女主不断打脸，成了衬托女主幸福婚姻的对照组。不仅被网友群嘲，也惹得宋之燕忍无可忍。综艺结束后，两人迅速离婚，原主郁郁而终。倒霉的我穿过来的时间点不佳，剧情正进展到综艺开拍，嘉宾们集中入住。节目组给大家准备的房间很大，进去后都是2室1厅的套间。宋之燕和往常一样和原主分房睡，但我醒过来时正躺在宋之燕的床上。她刚冲完澡，浑身带着湿气，浴袍一丝不苟的系好。不愧是小说里人气最高的禁欲系，好身材只有女主能看。宋之燕头发随意地搭在额前，刘海稍微有些遮掩，但完全阻挡不了看向我时锐利的眼风。干什么？她语调冷冰冰。我尴尬地从床上爬起来，没了被子的遮掩，一身性感的吊带睡裙也露了出来。美色当前，宋之燕丝毫不为所动，反而更嫌弃了。许若，我警告过你，我们之间没有感情，互相保持距离才好。我一下子顿住，想要出门脚步。倒贴确实不对，可你不喜欢原主，还和人家参加夫妻综艺，这种行为也好不到哪里去吧。我点点头，嫌不够有气势，还鼓了鼓掌。说的真对，既然要保持距离，还参加什么综艺呀？我们现在就和节目组说不录了。我这话说完，轮到宋之燕愣住了，她皱起眉，细细看我打量。呵呵，看什么看？现在站在你面前的是牛骨鹿，一心离婚，许若。宋之燕眼神凌厉，看得我气势弱了下去，又不甘心地叉腰回瞪。片刻后，她开口：“节目是一定要录完的。”我撇嘴。在小说里，她参加这档节目就是为了亲眼看看女主婚后是否幸福。现在还没见到女主人影，肯定舍不得离开。形势逆转，现在是她落于下风。我冷哼一声：“那你可要好好表现才行。”啪地关上门。回到自己的房间后，我舒适地趴回床上展望未来。综艺录半个月，录完就和宋之燕离婚，到时候在娱乐圈当个小演员，简直美滋滋。反正我也不想和宋之燕增进感情，只要学会摆烂，半个月的时间嗖嗖就过去了。我在被窝里笑出声。第二天是自由活动时间，我一觉睡到11点。别人直播间里，上午已经把健身、做饭、探索小镇周围的景点等事情全干了一遍。赵芊芊也和她老公已经贡献了节目第一个出圈镜头，厨房喂食。她是人气小花，又嫁了个家境优渥的富二代，弹幕都在嗷嗷叫甜。被豪门老公宠上天，芊芊真是人生赢家。许若在干嘛呢？平时那么爱作妖，这回完全不见人，一直在睡觉，没见她出现过。倒是她老公一大早有事出去了，她居然嫁给了宋之燕，身材像男模，长得也巨帅，家里也超有钱的宋之燕。哭！我对这些弹幕完全免疫，简单洗了个脸就下楼了。大厅里，赵芊芊和老公李承浩还在厨房亲密互动，切几片黄瓜就要甜蜜对视，洗几片菜叶子就要抱在一起。他们自告奋勇要负责大家的午餐，现在看起来不等大家饿死，肯定是吃不上了。我们的小懒虫若若终于起床了，赵芊芊看到我身影，假装亲密地打招呼。我不用你刻意提醒，网友早知道我睡懒觉了，已经骂过我了。我去冰箱找东西吃，赵芊芊迎了上来。你早上没起床，宋之燕都没早饭吃，还是我从冰箱里她拿了三明治。她那张标致的小白花脸上泛着担忧的神情。你结了婚，不要再像以前那么任性了，妻子的责任还是要承担的。看到这一幕，弹幕果然激动了。天哪，我们女神真是人美心善，居然还设身处地为许若考虑，也太善良了吧。许若这种人不值得，但凡看过她耍大牌的新闻，就知道这种人没救了，早晚得离婚。我等着看。我打开冰箱，里面整齐摆着三明治、饮料，还有各种食材。我拿了个三明治尝了一口，见我没答话，赵芊芊一脸受伤，委屈道：“你是不是嫌我多事啊？”对不起，我只是不忍看她饿着我额角青筋一跳，懒得在镜头前和她玩花样。是挺多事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你给她做了个三明治。而且宋之燕花生酱过敏，吃不了这个。赵芊芊脸色变白，无措地眨了眨眼睛。我只是一片好意，就像在综艺里主动做饭的好意一样，做了2个小时也没做好，最后还是一起出门吃，不过是想多抢点镜头罢了。谢谢你的好意，午饭不用准备我的。小说剧情里，宋之燕去处理工作，很晚才回来。
原主一个人参加活动，又成了网友群嘲和同情的对象。嫁入豪门又怎么样？没有爱情，照样过得卑微可怜。我最卑微最可怜。离婚之后拿了1亿赡养费又怎么样？我没有爱情啊。我窝在房间客厅玩游戏，出门族晚上都没回来。我给自己点了份外卖，随手点开首页推荐的豪门八卦视频配饭。套间的门突然被推开，一天没见人影的宋之燕回来了。她穿一身风衣，宽腰窄背，配上将近1.9米的身高，气势逼人。刚好也是这么倒霉，宋之燕进来的时候，视频内容正好介绍到她。总之，宋之燕就是豪门天才，长得帅，能力强，而且从来没有任何花边新闻。我视频声音开得挺小的，她应该听不见。听不见吧？显然，宋之燕听力正常。她走到我对面坐下，视频里的 UP 主还在继续。宋之燕唯一的缺点就是已婚，不过没关系，帅哥千万，咱们看下一个。我手忙脚乱把视频关掉了，气氛尴尬，我埋头吃饭，就当一切没发生。可宋之燕的视线一直落在我身上。嗨，我战术性咳嗽，你不要误会，我现在对你已经没兴趣了。刚刚看那个视频，只是在物色再婚对象，和你毫无关系。宋之燕眉头微蹙，眼神紧盯着我的每个表情，试图找出我撒谎的证据。我一脸坦然无畏地和他对视。现在的我只图赡养费，对你身子一点不馋。我起身收拾餐盒，准备离这个捉摸不定的霸总远一点。刚站起，宋之燕突然开口：“你最近有点不一样。”我识趣了。我一脸诚恳，清楚认识了自己的斤两，再也不会骚扰你了。宋之燕没回答，目光沉沉打量我。我回到房间，照常准备刷手机，又看到那个惹祸的视频，气不过发了条弹幕：“别急，它很快就要到市场上流通了。”无暇，全新出，咸鱼放飞的第一天结束了，行程满满的第二天，我更摆烂。早上8点集合，我随便穿了件套头薄毛衣和牛仔裤，打着哈欠下楼。女主赵芊芊穿了白色连衣裙，很符合她小白花的称号。另一个女嘉宾丁颖后40出头，外表很年轻，她也穿了条素色裙子。我一出场，弹幕有意见了，好心机啊，故意穿的不一致，显得自己多突出似的。我坐在大厅沙发的另一端，离宋之燕要多远有多远。她倒是一反常态，几步走了过来，坐到我身边。这人难道有表演型人格？不仅如此，我感觉宋之燕今天的视线总是若有若无的在我身上打转，像在观察我。莫非听了我昨天的宣言，怕我今天在节目搞事，所以盯着我？今天的任务是爬山，到山顶再搞野炊。我直接找到节目组，一定要爬上去吗？我想坐缆车，工作人员有点惊讶。这样的话，你们这组素材太少，到时候剪辑出来不够时长。没关系，我是那种计较咖位的人吗？我愿意无偿把我的时长分给所有人，但是节目组不同意，他们花钱请我，就是想搞事。我和赵芊芊是同一档选秀节目出道，她一开始就是呼声很高的人气选手。我虽然糊，但是背后的经纪公司很会炒作，仗着我和她有5分相似，公司天天给我买通稿，最后成功挤进出道位。再让我们红起来的仙侠剧里也是这样，她演白月光，我演她替身，一路腥风血雨，撕得不可开交。节目组当然不愿意放弃这样的热度，签了合同就要按规矩办事，我只好和众人一同坐上保姆车。丁颖后拿了主持人剧本，负责 Q 流程，引导大家聊天话题。车上众人开始聊起夫妻之间初次心动的故事。丁颖后和老公因戏生情，是娱乐圈模范夫妻。赵芊芊讲述的版本很电影，讲他们在一次商业活动中擦肩而过，又如何一见钟情。故事中不经意透露老公多爱她，多有钱，公婆多宠她，引得弹幕一阵羡慕。赵芊芊娇羞，别说我啦，若若呢？我一直对你和宋总之间的爱情故事很好奇呢。我和宋之燕的事，当时闹得挺大，也挺难看。一句话，舔狗没有春天。赵芊芊不怀好意，我倒贴来的，有了之后感觉不如没有，还是单身香。全场一片静默，所有人都在惊骇之下保持了演员的良好素养，脸色不变，只是没有人接话而已。丁颖后率先开口打破沉默，哈哈，新婚夫妻总是会有些小摩擦，我当时刚和老陈结婚的时候也是这样，天天都烦他，每天都把离婚挂在嘴边，坐在我身边一直当人形立牌的宋之燕接话了。其实我从高中起就暗恋小若了。众人，我转头看向宋之燕，昨天上午的三明治你吃了吗？是不是中毒了？丁颖后的老公是个导演，陈哥出来圆场子。小雪生是害羞了，气氛一下子轻快起来。他们这两口子咬定我是因为昨天宋之燕没陪我的事情在生气，两人正在闹别扭。我在镜头拍不到的地方白了宋之燕一眼，她真像是吃错了药，居然也不生气，墨色的瞳孔盯着我看，薄唇紧抿，也不知在打什么坏心思。我被她看得心中烦躁，忍不住伸手把她的脸推开，温热的手指碰到她冷白的脸，细腻的触感让我指尖发麻。
我被自己的举动吓了一跳，立马别过脸看向车窗外，又默默往角落缩了缩。这一段都被直播实时转播出去，弹幕里充斥着各种评论。我记得八卦说这两人没感情的，我吃错瓜了吗？你们有注意吗？宋之燕全程注意力都在许若身上，无时无刻都盯着他在看，但许若好像很嫌弃他。爸总委屈中，什么鬼？居然有点甜！我怀疑中毒的人是我。保姆车开到落阴山脚下，按正常脚程爬上山顶要2小时。节目组宣布了规则，爬山过程中，节目组在几处景点设置了拍照打卡点，每一队需要拍下有创意且甜蜜的夫妻合照，谁的照片被网友票选第一，就能获得神秘奖励。但是今天中午的山顶野炊，第一队爬上去的夫妻会获得丰盛午餐，最后一名就只能啃面包。看起来是两难的选项，但其实正常人都会选择拍照，能拥有更多的镜头，还能拍出唯美的照片圈粉。一顿饭罢了，娱乐圈里谁不是世纪挨饿选手？赵芊芊挽住她老公的手臂，我们再拍一次婚纱照的姿势吧。她结婚时放出了9宫格的照片，在热搜挂了一整天，确实拍得很好，路人看了也会觉得很配。若若呢？你有什么想法吗？赵芊芊甜笑问我。原主和宋之燕结婚小半年，婚后就分居，根本没办婚礼。我没拍过婚纱照。赵芊芊惊呼一声，对不起，是我说错话了。我扯扯嘴角，顺势瞥了眼旁边的宋之燕，她神色淡淡，并没有如我想的那样站出来呵护女主。我狐疑的眼神在这两人身上打个圈，弹幕又迎来了一波高潮。许若每次这样讲话都搞得大家好尴尬，不懂看场合吗？录的是结婚综艺，他这么拆台，节目组想刀了他吧？先聊者见，还不是赵芊芊故意戳人家伤疤？拜托，节目组爱死他好不好？就是这样才有节目效果。你看直播间人数一下子翻倍了，登上山顶有3条不同的路线，由每队随机抽签决定。抽完后，大家分头行动。原本乌泱泱的人群散去，我和宋之燕身边就只剩下3个跟拍的工作人员。4舍5入就和独处差不多了。我不想和宋之燕讲话，也想早点爬到山顶吃大餐，于是埋头猛冲。唯一让我不开心的，宋之燕人高腿长，一步能迈3的台阶，我爬得气喘吁吁，她就像没事人一样。路过我们这组的第一个打卡点，我不情不愿地和宋之燕一起拍了张照片。抓紧时间，我说茄子你说呀，于是一张游客照就这么诞生了。只是镜头咔嚓时，我条件反射不由自主地笑了起来。拍完之后，摄影师满意点头，还说我们2个很有 CP 感。我大可不必。最后一个打卡点是绵延成林的樱花林。4月初的天气，阳光正好，风一吹，落樱如雪。宋之燕站在这片樱花雨里，周身气势都变温和了。这画面让我心头一动。人类若有了张好皮囊，就是容易骗到人啊！我走到宋之燕身侧站定，打算继续随便拍张照。宋之燕不同意了。你从10米远的地方跑到我身边来，你还动作指导上了？你知道我们是什么关系吗？我把腰侧别着的收音麦克风关了，抬下巴，示意宋之燕也照做，确认节目组听不到我们声音。你差不多得了，别演了。我们高中都不认识，原主和宋之燕的初遇是在片场，他去探班赵芊芊的戏，原主对他一见钟情。宋之燕沉默未语，他看向我的目光绝无爱慕之意，反倒藏着试探。我加钱，赡养费给你加1个亿。我激动得忘乎所以，狠狠一拍他胳膊。什么钱不钱的，主要是想帮你这个忙，要在跑动时抓拍到一张好看的照片，这对摄影师的技术要求很高。幸好节目组请来的工作人员都是巴莎婚庆公司出身，最擅长的就是给嫁情侣拍出最甜的照片。我来回跑了好几回，还是没满足摄影师的要求。1个亿，1个亿，离婚后能不能躺得更平，就看现在了。宋之燕相当配合，于是工作人员也开始大着胆子指挥他：“你们抱一下呀，亲密点，不要隔那么远。”宋之燕伸手把我往前一扯，害得我失去平衡，不得已抓住她腰间的衣服。我抬头和宋之燕对视，她眼神温柔，藏着浅浅的笑意。可以。就这样，摄影师尖叫，我有点尴尬，赶紧往后退了一步。而摄影师一喊 OK， 宋之燕扭头就走。刚刚是你求我拍的。他走到摄影师身边，对方举起相机给他看拍摄成片，搞得我有点好奇，也想凑过去看看。宋之燕却催我走人。你不是着急去抢饭啊？说的也是。爬到山顶，我们这队果然是最先到。我主动和宋之燕搭话，先说好啊，照片拍的就算不满意，钱还是要给的。宋之燕给了我一个眼神，我心虚了，这钱确实赚得太轻松，顶多给你打个9.99折。我说完，冲向餐台，准备去迎接我的大餐，不料居然是新鲜的海鲜和其他食材。
我是厨房杀手，会的只有切手菜和烫手菜。宋之燕肯定也不会做饭。丁颖后这组是牛排，赵芊芊啃面包，而我吃生的。我抓了几片菜叶子，邀请宋之燕过来吃沙拉。我会做饭，在我的目瞪口呆之下，宋之燕摘下腕表，随意把袖口挽到手肘处。她手指修长，签合同的手切起菜来也十分利索。我也帮不上忙，只能在旁边贡献马屁。哇，切得好齐！哇，看起来好好吃！哇，还没挖完，宋之燕叫我走远点。哼哼，我不计前嫌，给她搬了条椅子。另外2组人上山后看到的就是这一幕，我瘫在躺椅上昏昏欲睡，宋之燕一个人在准备食物。丁颖后，许若，你老公还会做饭呢？我也是今天才知道。所有人都围了过去，只有一道人影走到了我身边，他又被挡住了镜头。是赵芊芊，她脸上是我从来没有见过的表情，扭曲的面孔下藏着怨恨，好像她才是恶毒女配。她也不说话，就这样恨恨地看了我10几秒。我一头雾水。宋之燕是苦追不得的男二人设，她自己选择了别人，为什么还对我这个小配角这么大敌意？宋之燕做饭的样子被摄像机直播了出去，弹幕沸腾了。宋之燕，你怎么比我乙女游戏里的纸片人还懂事？霸总还会做饭，简直在我 XP 上跳舞。饿了，你点外卖。海鲜炒饭出锅，我对宋之燕的手艺甘拜下风，不仅好吃，还兼顾了摆盘。那句老话怎么说的？要抓住女人的心，就要抓住她的胃。宋之燕作为我的假老公，目前的评分已经上涨到了60。饭后众人玩游戏聊天，我注意到宋之燕离场后，赵芊芊也找借口出去了。有情况。我竖起八卦的雷达，想跟过去偷听。赵芊芊，我想求你一件事。她不是宋之燕的白月光吗？语气这么客套，可惜我就听见这么一句，后面的对话都听不清了，只能隐隐看出赵芊芊有事相求，但宋之燕似乎拒绝得很利索。赵芊芊还哭了起来。我在他们发现前先溜走了，揣着这个新发现回到别墅，在宋之燕回房间前，我忍不住问：你和赵芊芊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宋之燕，什么意思？我看赵芊芊对你有情意，你们互相喜欢，当初为什么不结婚啊？宋之燕面如寒霜。我表忠心，你放心，我很有前妻的操守，绝对不会出去多说什么。宋之燕冷笑：你从哪知道我喜欢他？小说剧情啊，这还能有错？网上都说你是他的金主，不然宋氏集团那么庞大，旗下的娱乐公司不是主业，你又为什么要放那么多精力在上面？宋之燕，许若，我这个人从来不说谎。什么意思？我脑子里突然蹦出那句：我从高中起就暗恋小若了。完了，剧情貌似发生重大偏移，但我这个穿越者却一无所知。这时候该怎么办？以不变应万变。仙堂。我回1楼大厅，抱着手机心不在焉，把各个 app 来回点来点去。突然发现节目组官博 po 出了早上拍好的照片，丁颖后和陈导的照片中规中矩，是2张常见的情侣合照姿势，胜在2人之间涌动着老夫老妻的甜蜜。赵芊芊和李承浩的照片挺唯美，一张是牵手奔跑，一张是公主抱。最后轮到我和宋之燕的照片，照片上的我双眼弯弯，嘴角上扬，这该死的肌肉记忆。再看宋之燕，她身体向我这边倾，侧过脸垂眸看我。摄影师技术太好，连张游客照都拍得这么含情脉脉。手指往右一滑，最后一张照片撞了我眼帘。照片上空是散落的樱花。我向宋之燕的方向跑过去，在阳光的强曝光下，我身影有些许透明，而宋之燕身影藏在暗处。光影、动静，这照片拍得太绝了。弹幕里都在尖叫，这张也太有氛围感了吧。孤独的少年等到了他从时光中穿梭回来的女孩。我先刻为镜，我手指长按图片，等反应过来时，发现自己居然已经点了保存。丁颖后嘴角含笑，一脸八卦的在我身后目睹了一切。我嗨，只是觉得摄影师拍照很厉害罢了，就像你看到可爱的狗狗也会想存图那样。丁颖后敷衍地点了点头。我恨不得抓住他胳膊，强调1万遍，我真的是这么想的。说话间，宋之燕从楼上走下来，她在打电话。帮我转发一下，到时候给大家发奖金。丁颖后冲他招招手。你们的照片拍得真好，不过你们可不一定能赢，我们这边可都是夫妻齐上阵拉票。宋之燕笑了笑，我也拉票了。节目组官博艾特的账号里也有宋之燕1小时前刚注册的微博账号，他直接转发了节目组的微博，多加了几个字：投我。这不叫拉票，这叫命令。但我们照片的投票数一路猛涨，转发人群里不仅有宋氏集团旗下各个分公司，还有好多平时出现在财经杂志里的大佬。丁颖后脸上挂着姨妈笑，怎么回事？感觉像是在官宣，我都想替你们转发了。我把宋之燕扯到角落，捂住麦，小声道：你疯了吧？
阵仗这么大，到时候怎么离婚啊？他瞥了我一眼，谁说我要离婚？那我的赡养费呢？我抓住宋之燕理论，弹幕里的吃瓜观众却在磕糖。这两个一不注意就要躲去说悄悄话了。有什么是我尊贵的 VIP 不能听的吗？说大声点！投票数高歌猛进，到了截止时间，我们这组居然真的成了第1名。节目组承诺的神秘奖励还没收到，先 get 了他们传来的暴击。什么？明天要出去露营？我站在宋之燕房门口走来走去，一想到明天的活动安排，还是狠下心敲了门。房门打开，宋之燕刚洗完澡，松松垮垮系着浴袍。我的视线不由自主地顺着她的胸肌往下看。等等，非礼勿视！艰难移开视线，盯着脚下的地面。你知道明天去露营的事了吧？节目组说要在帐篷里过夜。宋之燕，除此之外毫无反应。你就嗯一声。你知不知道到时候我们要睡在一个帐篷里？宋之燕冷笑。你担心我会对你做什么？我劝他。我是担心我会对你做什么，毕竟原主可没少干这样的事。宋之燕，我不担心。说完，他啪地关上门。这人怎么突然转性了？以前不是守身如玉，生怕我多看他一眼吗？算了，他都不怕，我怕什么？节目组准备的露营设备都很专业，只是需要我们自己搭帐篷，自己拼桌子。因为昨天照片拿下第1名，我们这组有了优先挑选权。我一听，马上选了个最大的帐篷，这都是为了我们2个人的安全。但宋之燕并不会搭帐篷，陈哥那边的帐篷都支棱起来了，我们的帐篷还在地上趴着。我要不要喊陈哥过来帮忙？宋之燕恼怒。我可以，为了维持霸总的体面，我体贴地给他独自发挥的空间。我跑去海边玩，原本一个人蹲着看沙子，赵芊芊走了过来，她眼下多擦了几层遮瑕膏，看起来昨晚没睡好。昨天你看到了吧？别装傻，我都看见了。你是不是在心里嘲笑我呢？我没有。赵芊芊，我只是想上王导的戏，这点小事他都不愿意帮我。以前他什么都会帮我，从你出现后，一切都变了，和我没关系，我是无辜的。赵芊芊，你不会真以为他喜欢你吧？我们都只不是他找的替身罢了。他说着，掏出手机给我看一张偷拍的素描照，这就是宋之燕那个死了的白月光。照片里这个人好眼熟啊，这不就是我原本的样子吗？我本人其实和许若长得很像，只是五官没有她精致，而且我鼻尖上有刻痣。照片里那个短发女生完全就是我的样子啊！看到我震惊失语的样子，赵芊芊得意一笑。你就是个赝品。我站起身，突然有些缺氧，一阵天旋地转，我晕倒了。等我再醒来，感觉刚刚可能磕到脑子，记忆里多了一些乱七八糟的画面。我穿着校服，坐在宋之燕单车后座走街串巷。记忆里的宋之燕还很稚嫩，没眼前这个一脸着急的宋之燕英俊。你有没有事？她的样子逐渐和我脑海中的形象重合。我疑惑地喊出一个陌生名字，宋琛。宋之燕浑身一震。你想起来了？我摇头，我就想起这个名字，其他的都模模糊糊。但宋之燕已经很满意了，她一把抱住我，头埋在我的肩膀上。你的手在抖。她声音闷闷的，不要说话。别把我衣服哭湿了。闭嘴。是海边太潮湿了。众人也围了过来。丁颖后，小若没事吧？芊芊说你突然晕倒了。赵芊芊也是一脸关切。是啊，我们正在说话，若若突然晕倒，把我急死了。宋之燕回头瞪了他一眼，赵芊芊有些害怕的往后退了一步。我可能有点贫血，大家不用担心我。陈哥打去，刚刚可把小宋吓死了，我们还没反应过来，他就冲过去把你抱了回来。我下意识捏住宋之燕的手指，微微用力。你先休息，帐篷已经我搭好了。我点头说好，然后反应过来，我们今晚要一起睡了。我磨磨蹭蹭，拖到众人都去睡了，只能回到帐篷里。宋之燕冷笑，舍得回来了？我以为你今晚要去和丁颖后睡了。我也想，但这不是还有一肚子好奇的事情，硬着头皮也得来问啊。我在床尾坐下。我们以前就认识了？我想不通，我们怎么可能会认识呢？我明明刚穿过来啊，怎么会认识高中的宋之燕？于是他给我说了一个故事。高一那年，疗养院传出爷爷身体不太好的消息，父母抽不出时间，宋之燕便主动请缨，向学校请了半个学期的假。反正学校里的东西他都会了。去往疗养院的路上有一条种满樱花树的路，正当时节，樱花开得很茂盛，他路过的时候总要小心空中飘散着的花瓣。他不喜欢那条路，直到有一次他骑单车路过，突然树上掉下来一只白色帆布鞋，直直坠入他的车筐里。宋之燕紧急刹车，抬头往上看，树枝掩映下冒出一个人影，穿着肥大的蓝色校服，他蓬松的头发乱糟糟的，一双大眼睛心虚地笑成月牙形状。你能帮我把鞋扔上来吗？宋之燕照做了。他看树上的女孩穿好鞋，利索地爬了下来。
她校服外套里鼓囊囊的，拉链一拉开，里面居然藏着一个小皮球。女生把皮球抛进小区的围墙里，里面传来一群小孩的欢呼声。小屁孩们，再踢出来，姐姐绝对不会帮你们捡了。然后她用手随意梳了梳头发。我叫许若，刚刚谢谢你啊。就这样，宋之燕遇到了自己在南城的第一个朋友。这个叫许若的女生每天都很开心，只是经常会说一些让人听不懂的话，比如穿错时间也就算了，偏偏穿到高中，天要亡我。这个许若怎么偏偏还是学理科的？物理、化学、数学，哪一样不是在要我的命啊？宋之燕觉得她只是成绩太差导致焦虑，便贴心提出帮朋友讲题。讲着讲着，她这个高一生就成了许若的专用做题工。她想给朋友讲课，可是朋友只想看漫画，应付应付就行了。我顶多在这个时间点上待半年就走，学了也没用。不要用看学渣的眼神看我，我也是优秀的文科学霸好吗？宋之燕只好叹气。你要去哪里？许若挠挠头，不知道啊，系统出了错就跑路了。按照剧情来说，最早也得把我送到参加选秀的时间点吧。宋之燕懂了，你要去当明星，当明星也要有学历才行。到时候你来找我，我给你报个艺考培训班。许若，你还懂这个呢？宋之燕嗯了一声。他家里有个娱乐公司，但是经营得很一般。如果以后许若想去当明星，那他要对这个不重要的公司上点心了。许若邀请他去家里吃饭，给你炖鸡哦。大餐，宋之燕信了。去了之后，你这鸡一整只炖，不要嫌丑，炖好了都一样好吃的。宋之燕又叹了口气，觉得自己也得开始学着点做饭。再后来的一天，爷爷病危了，他在疗养院自带的医院门口等待，双手握紧，手指泛白。许若像一阵风似的跑进来，我逃课了，来陪你。宋之燕父母忙于工作，他从小就是家里的司机保姆带大，一直以为自己很坚强独立，到了这时才知道有人陪伴的感觉。医生送来手术知情同意书，他签完名，旁边的许若傻了。你叫宋之燕？你不是说你叫宋琛吗？宋之燕不以为意，爷爷取的名字，爸妈不喜欢就改了。但是旁边的人还在惊讶中回不过神来。完了，我居然和主角成朋友了，不小心改了剧情，我当不成恶毒女配了。他在自己的世界里已经死亡，要是不能穿书，可就真没命了。你别担心，你爷爷不会有事的。许若决定顺其自然，先安慰朋友。我告诉你，我是从未来穿越过来的人，我知道剧情。许若虽然经常说一些他根本听不懂的话，但从来不会骗人。宋之燕嗯了一声，心头稍定。果然，几个小时后，医生说手术很成功，接下来会转入24小时监护的病房。许若也在这时久违收到系统的通知，时间线已经修正完毕，明日将脱离剧情。许若纠结片刻，还是把这个消息告诉了宋之燕。毕竟接下来她的身体就会被系统托管，以后的行为举止都会变成小说里那个愚蠢的恶毒女配。而小说的剧情线不能乱，一旦发生重大偏移，她可能就没机会穿到这个世界了。她的命运要交给宋之燕了。我要和你说一个听起来非常不靠谱的事情，但你要相信我说的都是真的。你以后会喜欢上一个叫赵芊芊的女生。宋之燕捏紧拳头，我肯定不会喜欢她。许若不以为意，你还没见到她呢，小说里说你们是一见钟情。哎呀，你不要打岔，你继续听。然后我会死缠烂打和你结婚，你笑什么？认真听。宋之燕眉头皱起，她轮廓青涩，还带着少年人的漂亮，但眼神也有超脱的成熟。我知道了，我会让一切按照你说的剧情发展。那你也要早点回来。许若点头，没问题，顺利的话，再过5年我们就能见面了。我绝对不会放走你这条大腿的。宋之燕问了最后一个问题，你原本长什么样子？和现在很像，我是短头发。那天他把许若送回家，在他小区楼下的长椅上坐了一夜，路灯照着他的身影。第二天，他看到自己熟悉的女生下楼，从他眼前走过，真的不认识他了。他失魂落魄地起身回疗养院，在经过那条种满樱花树的路，花瓣早就掉光，树枝光秃秃的。再后来，他就像许若当初说的那些剧情一样，遇到了赵芊芊，他按部就班地在背后帮助他。唯一和剧情不一样的地方是，赵芊芊和他告白了，他冷冰冰拒绝了赵芊芊。赵芊芊尖尖的下巴上满是泪痕，你撒谎，你费那么多心思帮我，怎么可能不喜欢我？宋之燕叫秘书送赵芊芊走，以后再放赵小姐进来，你也就不用干了。许若也进了娱乐圈，可她认识的那个女生却还没有出现，还说5年后见，现在都8年了。这个骗子！节目的最后一期，宋之燕使用超能力，让节目组更换了方案，新来了一组飞行嘉宾，然后抽出一队人马陪我们2个去了南城。宋之燕口中我们第一次遇到的地方。节目组给我们打出的主题是年少时的心动，还神通广大的准备了一套一中校服。我穿出场的时候还有点不好意思，会不会太装嫩了？穿校服的宋之燕倒是很好看，只比我记忆中的少年高了一些。
宋之燕，不会，和我梦里的一样。你做的是正经梦吧？可别梦到什么不应该的东西。宋之燕，弹幕很开心。什么梦？请展开具体详细说说，不要错过任何细节。我有空，我可以听一整天。我坐在宋之燕自行车后座，她说要带我找回记忆。那你可以别夹带私货呀，不要说一些我没干过的坏事来抹黑我的形象。宋之燕冷哼2声，她带我去了初见的樱花树，一起写作业的长廊，还有埋葬了爷爷的墓园。在老人家的墓前，宋之燕紧紧握住我的手，沉默不语。我们一起站了很久。走之前，我说我要和爷爷说几句悄悄话，你走远点，不准听。我监督宋之燕走到10米开外，转过身给照片上慈眉善目的老人家鞠躬。对不起，害他等了我这么久。放心吧，我以后会永远在陪在宋之燕身边欺负她的。这档夫妻综艺播出后，我和宋之燕成了节目组最红的 CP 组。我这个3线小明星一下子成了4月最红流量，天天在热搜上挂着，无数新综艺排队等着给我递本子，但我都拒绝了。我亏欠了宋之燕太多的时光，这些不重要的工作不应该来打扰我们的生活。宋之燕说她要和我补办婚礼，我嫌麻烦，说可以省略这个步骤。宋之燕不开心了，她一把推开我，拢好睡衣衣领，批评我占了便宜就想跑，太不负责任了。说完她去洗澡，我躺在床上自我反思了一下，觉得她说的也有几分道理。办婚礼吗？也可以的。我起身喝了口水，突发奇想拉开了床头柜的抽屉，里面放着一本皮质的日记本，我直觉里面记录着关于我的事情。2015年3月我会做饭了，以后就是合格的懒猪饲养员了。再见面保证让你大吃一惊。2016年8月许若考上大学了，数据托管的人比你强多了，要是你还在，这回可能要复读了。还说自己是文科学霸，我不信。2017年10月许若在大学被人追了，你也没和我说他有没有谈恋爱，应该是不重要的剧情吧。但他的设定既然会喜欢我，肯定也看不上别的男人了，所以我拆散了他们。没问题。2019年5月我今天遇到赵芊芊了，和你说的一模一样，她扭伤脚，差点扑到我怀里，幸好我躲得快，但我一点也不喜欢她。我看你说的剧情根本不准。2020年1月回疗养院给爷爷准备后事，当年那些讨厌的小孩都长大了，你怎么还不回来？以前的事情我都快忘了，我也快坚持不下去了，划掉。我还可以坚持很久，但你最好也快点。2020年9月我把赵芊芊签到了我的公司，今天去片场探班。你说在小说故事里，这是我和许若第一次见面。我兴致勃勃准备了1个多小时，突然想到去见的人并不是你。2022年11月我和许若结婚了，每一步我都按照你说的剧情来，可你却没有信守承诺出现。你还会出现吗？2023年3月去录综艺，如果过了这个时间点你还没来，是不是就不会出现了？要不是你，我才不会参加这么无聊的节目，所以你最好立刻马上出现。是你吗？我已经不敢再有期待了。是你。日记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才发现自己掉了满脸的眼泪，我赶紧擦掉眼泪，把日记本塞了回去。宋之燕，我跑到浴室门口拍门，我觉得我想要一个婚礼，越盛大越好，我们可以……还没说完，浴室门被拉开一条窄窄的缝，缝里露出宋之燕半张脸，她咬牙切齿，我在洗澡。你又想干嘛？哦，这样啊。我贴心地点点头，是不是听不清楚？走，我进去和你说。